Hello， 小熊、柔柔，大家好。爸爸今天要讲的故事叫做《海边失踪记》哦，这是 Kitten 喵喵哦，他们去海边 beach 玩，哇，好美的大海哟！我们赶快下水吧！大家要先做一下暖身运动 ，warm up，OK，1 2 3 4 1，猜谁跑第一呀？谁先下水呀？哦，原来是 Froggy 青蛙。然后 Kitten 说：“哇，海水怎么会是咸咸的？”哦，他的朋友Kitten 说：“哇，好凉哦。”海水怎么会这么凉呢 ？So cold！ 哇，大海浪来了！哇 ，big wave！ 哇，哦 ，Kitten 好怕哦！哦，大家要注意哦。可是只有 Froggy， 哇，好喜欢大的海浪。然后游完了，大家就肚子饿了。然后 Froggy 玩得好开心，Kitten 他们都肚子饿了，赶快来吃东西哦，妈妈说。然后吃完午餐 lunch， 再继续去沙滩上玩哦。然后 Froggy 他喜欢挖洞洞 ，Candy 他喜欢搓球球 make balls， 他做好多球球 balls。然后 Kitten 呢？他喜欢擦棋子，找不到 Froggy， 咦，呱呱 Froggy 跑去哪里呢 ？Oh no， 他掉进去他自己挖的沙坑。然后 Froggy 他说：“我好困哦 ，I'm so sleepy。”大家都找不到 Froggy 跑去哪里了。哦 ，Froggy 你在哪里呀？然后呢？这个 crab 螃蟹呢，就听到咦，是谁在打鼾的声音呢？原来他在沙坑里，然后Froggy 就不好意思说对不起，我睡着了。然后 Kitten 呢就帮 Froggy 用海水身上的沙子洗一洗，真开心。哦，是啊，哦，然后他们去 beach 的那个 sand 去找漂亮的 seashells。我们下次再来哦，保重哦，哦，拜拜。哦 ，Froggy 也是跟小螃蟹拜拜，哦，跟 crab 说再见。哦，然后故事就结束了。好不好听呢？拜拜，拜拜，拜拜。